家戳戳屏幕点点赞啊，给主播点点赞，现在还在下。好。哇，今天榴莲真好啊！没事，巴拉拉。这你也是一个人。他第四了。你把那个小孩的。你好。哦。有蓝莓。有蓝莓。有，蓝莓35一斤。今天已经吃3块了，吃半个榴莲了，我觉得。大家戳戳屏幕点点赞，给主播点点赞。今天榴莲32块8一斤，我们在济南天桥区水水北路，奶茶全都是到店自提的，你可以来后面直接选。那没要给拿个盒子装。成年了。吃蓝莓吗？榴莲那玩意儿本地生活到店自提啊，本地生活到店自提。口感酸甜。洗干净点儿。好嘞，好。是吧？这是的。全都是到店自提的。那就这样了。好。这谁要给我介绍吗你128块5。打开吗？开吧。不用。不开，开始装了。这个10个人9毛。这点11块9呢。黑手姐姐快。小飞，你有女朋友吗？1.3。啊？一共给你介绍。你看看我的床单名字。收钱方向上151.3元。没作品的不要。好了。好吧。打赢了。这上面都熟了是吧？啊？对。啊？这上面也可以拿。对。跟这个哈。这个多少斤啊？啊，你不是妈妈一这个。你按哪？160呢。行。242。哎。啊？这个。可是我那个榴莲都快3倍了。榴莲32块8。想吃榴莲直接导航来就行，家人们。地址在这里啊，在主播微信。哎呦，你干嘛？主播微信上。那盖着。里边有那个馍馍，有快点换就换了，你看这俩。哦，那个。你俩开的不可能。哦，你们那点小的。哎呀，你们说这暑假快累死我了！我靠，我说我干活2个干的。干得上吗？才把1点。是吧？你俩看得到他妹妹。慢。3块咱不在这儿买呀？放屁！俺都没有。垃圾桶旁边，咱妈说那小时候垃圾桶旁边捡的。我垃圾桶左边，你垃圾桶右边。我操嘞！哎，怎么了？够不上。长得很像。来。拿下吧，乐安姐，这个也好。说白了，越大越好吃。不是，这个就是好像那个脆皮的。对，我不知道哪是脆皮。你说那个上次那个还不脆，我不知道哪脆的，反正是这个我一直放在我这边的。想看8看。对他不买。就这4个，1小1。哎，你拔了，等会儿就下了。我也找没弄啊。你俩差几岁？快来了，快来了！哎呀，快！我要戴大姐给戴个帽子呀。和弟弟真像。好，这位置啊。啊，你好。你俩说啥悄悄话？我说他是垃圾桶。这个不是贵的。你给我个盒子吧。行。那没。这很好。它不是，如果是坏的，我当场就给你管了，一会儿拆开就行。